炒股热潮一场暴风雨，来袭前的热情 party， 很多人最近开始离职炒股，甚至有人直接辞掉工作，认为与其上班，不如靠股票翻身。但吴东汉老师一直提醒大家，真正危险的从来不是没赚到钱，而是人在财富幻觉中慢慢失去判断力。因为历史上每一次金融风暴来临之前，都曾出现过相同现象，大家开始看不起稳定工作，觉得努力不如投机，社群每天都在晒获利，年轻人开始相信一夜翻身。但当整个社会只剩下情绪与资金流动，而没有真正的价值支撑时，一旦泡沫反转，很多人就可能在短时间内血本无归。而这也正是吴东汉老师提醒大家，2026到2027赤马红羊节真正可怕的地方。这不只是一次金融震荡，更可能是未来整个收入模式、工作模式与生存模式的大洗牌。很多过去靠单一薪水、高工时、传统工作的生活系统，未来都可能开始失效。所以未来真正重要的不是谁赚快钱，而是谁能建立一套不容易被时代淘汰的持续性收入系统。而这也正是第五象限收入即将被看见的原因。第五象限收入不是靠高风险炒作，而是建立在日常生活消费平台、共享机制、AI 与网络裂变社群信任长期价值累积之上。过去我们花出去的钱就没了，但未来有些人开始学会如何让原本一定会发生的消费慢慢转化成长期回流的资产。这已经不是传统 ESBI 四象限的逻辑，而是一种 AI 共享型艺人网络企业家的新时代模式。未来真正能活下来的人，未必是最会炒股的人，而是能把生活、AI、内容、信任与平台整合在一起的人。所以现在很多人看到的是炒股热，但吴东汉老师真正看到的是一场即将重组未来20年财富逻辑的时代转折。而第五象限收入很可能就是这场风暴之后即将全面崛起的新赚钱模式。